吃的熬面条。这个熬面条其中的一个精髓是必须手擀面。我今个请了大师俺姐来给我来做手擀面啊！现在开始。大家看看俺姐擀的面条咋样？是不是特别好？好，配料都准备好了，现在开始做。好，锅热，咱放入油，然后放入花椒和八角，小火给它炸香，爆香之后给它们捞出来。好，放入切好的蒜，蒜多一点是这个饭的灵魂，给它爆香。香味出来了，美得很。和豆角，好，蒜爆香了，咱加入茄子和豆角。好，咱大火现在开始炒。好，咱现在加入盐，这个盐是需要把这个所有这个饭里边的盐全部放到菜里头。好，菜已经炒转生了，咱现在加入开水。加入开水之后，马上就咕嘟起来了，咱下入面条。这个饭的精髓还有一点需要做的稠一点。连这个菜的调料只需要用到盐，其他啥都不需要，做出来还特别好吃，真是原汁原味啊！这个饭要是我一顿吃不完，等剩饭我都能吃3大碗。关键的一点，它得就着蒜瓣吃，好吃的很，满锅的喷蒜瓣味，香的很。好，面条熟了，关火。好，咱最后加入灵魂。荆芥，吃这个饭的灵魂呢，少了这个荆芥是真不行。河南人的夏天如果没有荆芥，那就是太没有趣味啦。烧嘴烫牙的好吃。吃这一碗饭呢，少了蒜瓣那也不中，有蒜瓣它会更香更好吃。从小吃到大的饭，咋吃都不烦。我俩吃这个饭要咕在这吃。我也不知道有啥咕在这吃，从小吃这个饭都是咕在这吃，一吃面条咕在这吃，吃几十年都咕在这吃，我也不知道因为啥。